4个螺丝稍微松一点。上面这个螺丝是松的情况下，把上面4个螺丝锁电机固定电机的4个螺丝松一点，完之后，好开电。开起来运行个2、3圈，把电机跟我们的前面导珠啊垂直到同一个线上。收紧。然后固定电机4个螺丝锁紧之后再试运行一下，直到去掉声音。如果说声音没有去掉哈，我们同时上面4个螺丝松开，下面4个螺丝稍微调平一下，因为我们有可能4个板4个角啊有倾斜或怎么样的时候，它会出现一定的卡顿的。